俄罗斯出台新版外交政策构想，普京能否在欧洲重新创造感召力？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俄罗斯总统普京3月31日签署了新版的俄罗斯联邦外交政策构想。这个43页的文件让人感到俄罗斯现在正在努力进行外交宣传方向的一个调整。构想把各个国家和国际组织分成了3类，跟俄罗斯保持建设性关系的、中立的，还有不友好的。那么除了毫不意外的要强调与中国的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还提到了强化与印度的战略伙伴关系。同印度在所有领域加强联系将成为俄罗斯外交政策的优先方向之一。中印两国，一个是俄罗斯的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一个是战略伙伴关系。可见，印度在俄罗斯的外交构想中已经被放到了比中国次要一些的位置。俄罗斯仍然把印度视为友好国家，一方面这是对前一段时间有关印俄翻脸传闻的回应，另一方面我们也要看到，即使是印度对俄罗斯的军事行动采取了反对态度，今天的俄罗斯也已经不敢因为印度这个态度而对印度不客气了。此外，俄罗斯强调了对伊朗、土耳其、沙特阿拉伯、埃及还有叙利亚的关系，把土耳其放在这么高的位置，说明普京很希望在外交上取得一个突围。那么前面这些外交关系相对来讲对普京来说是比较容易实现的，而整个构想最大的看点也是难点是俄罗斯对待美国跟其他西方国家的态度，这次就有了一个明显的差异。谈到美国之外的西方国家时，构想强调俄罗斯对西方没有敌意，不认为自己是西方的敌人。俄罗斯与欧洲关系难以正常化的主要原因在于美国和个别盟国战略性的为欧洲划界，削弱损害了俄罗斯跟欧洲国家的经济竞争力，限制欧洲国家主权，保障了美国全球支配地位。俄罗斯这个构想认为，只要脱离美国，获得独立自主，并且放弃反俄政策，就能够为欧洲带来安全和福祉。听上去呢，这是要在俄乌战争这种激烈对抗的氛围中，增加一些俄罗斯与西方国家之间的温情。所以为了实现这种温情，俄罗斯还宣布将消除来自欧洲跟北约组织中不友好国家的安全威胁。这个构想对美国的态度呢，则是希望维护与美国之间的战略平衡，与美国和平共处。不过要看美国是否愿意放弃武力主导原则，能不能在主权平等、互利和彼此尊重的利益原则基础上重新考虑如何与俄罗斯相处。但是俄罗斯还表示一定要消除美国在世界的领导地位。此外，构想还宣布俄罗斯已经不仅仅是个国家了，而是一种文明。可以看出，俄罗斯现在是非常想利用并且扩大西欧国家与美国之间已经出现的一些矛盾，然后对美国跟欧洲反而置之。其方向是要形成一个把美国排斥在外、贯通欧亚大陆的利益共同体。而且他把自己说成一种文明，也是要试图增加自己的感召力，类似过去强调沙皇才是罗马真正的继承者，东正教才是基督教的正宗。客观说，美国跟欧洲之间确实存在明显矛盾，比如美国那个反通胀法案所表现出来的贸易保护主义态度，让欧洲国家有背后被统掉的感觉。但是这种矛盾对现在的俄罗斯来讲并不那么容易利用。由于俄乌战争的爆发，对欧洲国家来说，跟美国的矛盾再大，也远远没有激烈到与俄罗斯的对立那么严重。尤其是乌东几个州的主权问题，让与俄罗斯接壤的大批欧洲小国人人自危，甚至不加入北约就没有足够的安全感。所以除非是俄罗斯放弃吃掉乌东4州，那么否则欧洲国家不仅不可能建立对俄罗斯的信任，反而只会增加对美国的依赖。而从目前的表态来看，俄罗斯在这个问题上是不会松口的，这个死结根本打不开。而俄罗斯说要打击欧洲跟北约组织中不友好国家，来实现与欧洲的温情，在欧洲国家听起来更像是强制性的，实在是不够温情。那么要让欧洲摆脱美国、排斥美国就更加不可能。俄罗斯这个构想的大方向是对美国跟欧洲进行分化瓦解，理论上考虑分化对手是没错，但是要实现这个构想，光靠口号不行，离不开几个条件。要实现构想中的目标，首先俄罗斯要成为欧洲发展不可或缺的经济实体，要让欧洲能够通过俄罗斯获取美国无法提供的贸易利益，这样才有足够的吸引力，否则谈不上利用美欧之间的贸易冲突。这种事儿中国也许能做，俄罗斯是做不到的。其次，俄罗斯要成为欧洲安全的提供者，让欧洲不再需要美国。
或者足够强大到成为欧洲秩序的制定者，实现以征服者的姿态重返欧洲。这个也许是普京最想要的，但是俄罗斯的常规军事力量也撑不起这么一个构想。无论经济还是军事，俄罗斯当前的实力都很难支撑整个构想中针对西方的部分内容。那么我们就要看一看普京除了这个构想文件之外，还有什么样的外交举动能够创新性的来修复一下俄罗斯与欧洲多数国家的关系。